同学们好，这节课呢是咱们的第二节课。这节课咱们来学习一下深刻 PHP 5.0 的安装与配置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这次要学习呢，主要是一个是在 Linux 下进行安装，还有一个是 Windows 下进行安装。好，找到我们的这个深刻 PHP 官网，点击下载。这里有个点击下载啊，在下载它是要登录啊，我这里已经登录上去了。好，开始下载。同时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深刻 PHP 有这个 Linux 版本的安装，它是用什么安装呢？是用这个 Compose 啊。这里呢是安装 Compose 的一个方法。好，我们这里也顺便同步吧啊，同时安装一个 Linux 跟 Windows 的啊。我们打开我们 Linux， 我连接一下。好，这是我自己的服务器啊。我 Linux 版本的话是这个无版图的啊，然后安装了这个 LNMP 的环境啊。啊，我们装的是 Linux 下面的环境啊，默认这里是我的网站的根目录啊，我在这里创建一个目录，然后叫 TP5 是吧？改权限，给我的文件夹改权限。好，我们进去。然后同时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这里说如果你是在 Linux 下去安装的话，你用这个 Compose， 如果是说你没有安装 Compose 的话，你用这两项命令啊，在自己 Linux 下用你这两项命令去安装。我这里已经安装过了啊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看我的版本啊，我的版本是 1.0， 也就是 Compose 的最新版啊，所以我这里不需要安装了。如果是说你的 Linux 下没有安装的话，你可以去安装一下啊，通过这两条命令去安装一下这个 Compose 啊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看，如果已经安装好了以后，使用这条命令，把这条命令拷贝过来，拿过来粘贴一下。好，回车，这个时候它就已经在安装啊，这时候咱们不用去管啊，咱们来看一下 Windows 的这个。这个文件我以前已经下载过了啊，我们直接打开这个文件夹，找到这个啊。好，拿过来。好，这里面的内容解压到我本地的，就是我 Windows 本地的，使用的是 WAMP 啊，这样一个环境啊，这是一个集成的 PHP 开发环境啊。默认的话是在我 C 盘的 WAMP 下面的 CW 下面啊。我这里建一个文件夹叫 TP5 是吧？然后解压到里面去。好，解压成功，咱们把它推出了。解压成功以后呢？它默认的入口文件，大家发现没有？它默认入口文件已经不在根目录下了啊。咱们如果是用 3.2.3， 它默认是在你的网站的根目录下，是吧？就在这个里面去。但是如果你采用深刻 PHP 5.0 的话，它默认是在哪里呢？是在这个 public 里面，这里啊，这里是它的主入口文件。所以它在主入口文件这里也进行了改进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知道public 是一个公开的文件是吧，这里是放主要是放网站的一些静态资源，比如这个 CSS JS 还有这个图片之类的是吧，所以你可以把在 Linux 下你可以把这个权限的路径设为这个可读写执行是吧，但是这里像这个深刻 PHP 还有这个APP 应用目录，你可以把它权限设为只读啊。好，我们来这里我们再进行配置一下啊，为了以后咱们这个方便一点。
我现在配置什么了？我现在开始配置一个域名啊，在我本地配置一个虚拟的域名。你看一下我怎么配的啊？在 Windows 下有一个目录啊，这个目录下面有一个 D 字开头的啊，这个下面有个 etc 目录，打开这个目录啊 ，host 的目录，我这里我虚拟化出一个域名出来啊，你看我怎么配的，然后这里改成。sync 加什么了？叫 tp5 吧 ,tp5.com 啊。好，保存一下。3w.tp5 啊，保存一下。已经保存了啊 ,Ctrl-S, 关掉它。关掉它以后呢，咱们在这个我跟目录下面找到这个，这边环境我用的是 Apache 啊，在 Bin 目录下面有个 Apache， 我配置一个虚拟主机啊，配置文件，打开，在这个下面是吧？这里有一个 Warehouse， 找到最后面啊，这里是我以前配的一些域名，我现在重新再配一个。然后域名叫 TP5 是吧，然后默认的在我 3W6 下面的 TP5 是吧。好，我们来重启一下啊，等一下啊，这里大家记住啊，不是 TP5 下面打开，注意啊，不是 TP5 下面， TP5 下面是没有 index 的，它在哪里呢？在 public， public 下 lake 下面的 index 啊，所以我们拿过来，好，咱们重启一下啊，保存重启一下服务，好。等它病率啊，病率就成功了。好，我们来访问一下 3w6.tp5.com 是吧，走。大家看到没有，我已经在我本地下安装好了这样一个环境啊。tp5, 下面啊，默认它访问是 public 的 index, 然后它去找 app 里面的，这里有一个默认的控制器模型啊，模型里面的控制器啊，然后 index, 它默认访问的是这里啊，你看是吧，而且大家注意它这里使用的是什么呢，是返回 return, 你看啊，以前我们访问这个是怎么办，是直接什么 echo 是吧，啊，它这里用的默认的是返回啊，也就是说它现在 echo 跟返回其实是一样的，你 echo 跟一个一跟返回一个一，比如说返回大家发现没有，也就是说它在这里使用 return 跟 echo 其实作用是一样的，都是输出啊。好，这个呢就是咱们的这个 Windows 下去安装 sync PHP 5, 那咱们回过头来看一下 Unix 啊， Unix 应该也下好了是吧，好，你看 TP5 进去是不是也下好了对吧，它默认的是在 public 里面，你看有一个 index 文件是吧，我们回到根目录啊，改一下权限，然后777权限啊，因为咱们做测试用的啊，可以把权限全部放开。好，权限配好以后，咱们一样的去配个域名啊，找到我用的是什么环境啊，我这里写一下，给它写一下啊，我这里用的是 LNMP 环境啊，就是 Unix 跟 Linux 跟MySQL 跟 PHP 啊，这样一个配置环境。好，
我们找到我的根目录下面有 ETC， 然后下面有一个NX， 下面有一个，看一下啊，有一个set enable 是吧 ？enable 啊，我这个是无班图下面的啊，然后编辑这个默认这个配置文件。随便找一个啊，都是这些都是我以前配好的。好，我直接把它拷贝过来啊，然后复制一下，粘贴，粘贴之后呢，咱们改一下参数啊。首先是域名，域名的话，我专门为这台服务器匹配了一个域名，叫什么呢？我们来拼一下啊，叫。3w.xdphp.cl 啊，这是我专门为咱们的项目配置的一个域名啊，这域名是真实的，也就是说你自己从你自己的机器也可以访问这个域名啊。CL 好，这里目录改一下啊，这里目录刚才是 TP5 下面的 TP5 下面的 public 是吧，这样啊，来保存，保存一块，我们重启一下 ETC 下面的 INIT 下面的 NX 重启，重启失败是吧，我们再看一下啊，刚才是不是编辑错了，这个没有错，这里啊，这里少写了什么，少写了一个 S 是吧，好，再重启一次 OK 啊，重启 OK 以后咱们来访问一下，通过咱们这个访问一下啊，是 3w.xd.php.cl 走，你看这样是不是也完成了这个生活 PHP 在这个 Unix 下的安装是吧，其实如果你是在 Unix 上安装更简单一点，直接用这个 Composer 是吧，直接用这个去安装一句代码啊。你注意啊，你的 PHP 版本一定要在 5.4 以上啊，5.6 也不支持，所以我现在的版本，我现在 Unix 的版本跟这个 Windows 下的版本都是这个 PHP 5.5 啊。好，那咱们这节课就到这里结束，大家下去把这个安装一下啊，其实如果你是在本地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在自己的 Windows 下去安装啊，但是如果你有自己的服务器的话，那更好了是吧，好，那这节课咱们就到这里结束啊，谢谢大家。